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上去给一个老人家装空调啊，因为老人家最近这个空调突然坏掉了，然后怎么说呢，晚上热的睡不着觉。最近南京还是有点热啊，30几度，所以他的子女搞了一台这个格力啊，我们赶紧去给人家装一下。这老人家确实也不容易啊，看着怪可怜的。好嘞，哎，好啊。装这个房间，这个房间坏掉了是吧？对，这个坏掉了啊。你看到？哦，这个老空调了。哎，这空调是老空调。哦，啊，不看了，没事，把这个拆掉。啊，哎，它贵啊，没事，把这个拆掉，然后把那个格力装上去。哦。啊，没事啊，简单收拾一下，那边好出人就行了。好的。这空调这突然坏掉了是吧？对呀，晚上的，早上还看了。哦。这晚上的时候。不行是吧？这晚上啊，上俺的那边去，到俺的那边去，到徐运那边去，回来再看就看不着了。哦，没事，哎，好。好也没得多长时间。哦，这个空调有点老了，坏了也正常。2007年到现在10年，哎呦，15、16年了，该坏了。今天我们是在9楼啊，把这个旧的拆掉，然后我们装的那个呢也是旧的，但是那个是前年装的吧，前年的一个相当于二手吧，但是那是顾客以前自己家的，然后他从别的地方拆过来，然后9楼干活呢本来是有高工费，一拆一装，一进一出按道理要200，老人家啊算了，因为我们在有的时候啊，跟老人家不好张口，我讲实话。如果你是年轻人的话，你不给不行，不给我不装。但老年人你看着有的时候于心不忍。这解掉，别解。哎呀，你这解个绳子你解不开，你这，哎呀，好搬走，然后把那个格力的，不用抬了，你直接抱走就行了。哎，对，那老人家你站到旁边，对，直接把那个格力外机然后整过来。哎呦，有点劲儿啊。外机双排的，好嘞，外机到位。哎，这个外机好像小一点，等会儿管子歪着点接吧。格力天力啊，变频3级能效的。3级能效呢，制冷制热多少可能是差点意思啊。咱有一说一啊，虽然它是格力，但是它确实制冷制热很一般啊。但是对于老人家来讲够用啊。为什么？老人家的不能吹太冷，这家伙太冷了受不了。啊，这空调线我们当时是剪的，为什么剪的呢？因为它当时是装在门面房，然后那个管子是走的暗管，所以说呢不好抽，然后线就剪掉了，马上给它接上去。这个机器我拍过一期啊，好像是反正就是在一个门面房做生意的，当时可能就3、5个平方，然后放的这个空调一共有2、3台。所以买的是格力里边最便宜的，那毕竟就3、4个平方，你这家伙你整个打进1万多的来也没用，太大了。这款空调呢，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吹没什么可吹的，但是还是那句话，它虽然是最便宜的，但是它的做工却一点都不便宜啊，做工还是和那个3、5千的做工是一样的。毕竟这个东西呢是一个底子里的东西啊，它跑不了，做工好就是做工好，但是它这款空调价格不贵啊，价格不便宜，但是呢。效果确实是差点事儿哦。一个人买了这么多水，哎呀，我的个乖！这老人家就是客气，哎呦我天！有的时候给老人家装空调就是这样，老人家懂得心疼年轻人。这家伙水给你买8、9瓶，我那个往那一放，随便喝我。它这个头子不太行了，重新做一个，安全一点。如果你发现它本身已经不太行了。你要是再把它装上去，万一到时候它漏伏就麻烦了啊！你说到时候漏伏，你又找我们，搞得不好意思啊。重新做一下，安全一点。对，因为看到它有一点点小瑕疵。快点挂下吧。插座在左边，不要挪过去。跟他讲一下那个过滤网，老人家，这个空调的过滤网在顶上面。在顶上面，过滤网的顶。哎，你那个给他教他一下，这老人家他万一不会啊，它空调过滤网跟普通的空调不一样，它放在顶上面的。
啊，顶上面的。哎，对，它放在顶上面的。会拿来洗啊。对你洗的时候，就是把它拎起来啊，它有一个小扣子，两边一边一个，然后给它扣一下。拎起来，再扣一下。哎，你到时候打电话给他洗，打电话。啊，不是，到时候那个让你的子女给你洗，你不要爬，这个危险啊，爬来爬去。对。耶，今天周师傅，为人民服务嘛。有的时候呢，这个可能你们老说胡师傅干活，其实你看这种危险系数高的，什么20、30层、3、50楼，全是我在外面，你在里边看戏，知道吧？手机的背面啊，你以为他不干活，实际上他干的活更多啊，吃苦耐劳就是我，挨骂也是我，我愿意，我能扛得住，你们来吧，骂吧，哥们儿，车真空，快点。玩笑归玩笑，真空必须抽啊，是吧？是不是，小勾？你好像不会好好讲话一样。小勾，舌头捋够直啊，你是大舌头啊。小哥哥，小锅也接线了啊！来试一下效果。可以，效果还不错。完了。好，下来吧。我主要是身上有水。空调我们装好回来了啊，老人家对效果是非常的满意啊，因为为什么呢？老人家的体感温度和我们不一样啊，比如说我们年轻人火气大，这家伙你整个16度可能都嫌不冷，但老人家呢通常打个25、6度，哎，有点凉气就非常的舒服了，所以老人家对空调呢整体要求不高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